真的给我整的不自信了，哥。现在普通轩辕甲都这么屌吧？普通喷子，瞎推。哇，普通轩辕甲现在都打得这么自信吗？追着机甲打，哥，凭什么呀？你防爆轩辕甲不能这样追着我打呀？哎，凭啥呀？逗我呢，哥。板边又来一队，好像是。你家里也母力，别气呀！头上来人了，队友追着，封我给队友封死了。他这回该烧了自己，我就说嘛。一队的应该是，不是一队的。啦，哇，会玩的挺好的，说实话了，对吧？不是一队的，救起来了。这波掰扯有点东西了，说实话，假如打药呢，刚救起来。机会。这就是你不听脚步的效果。来留一个老弟们，不补他。好精明。我要的，玩的挺好的。这对吗 ？Excuse me。啊，哥哥，你这不保护啊？喂，你这还没到赛季前后几天呢、你这个你穿这么好不要命啊？玩的挺好的，说实话，老铁们，玩确实挺好的，顶级战斗套装，这个就是咱们的扶贫机甲，老铁们，它这个装备确实很好。我跟你说，有些人仓库里面真的连这种4条枪都没有，老铁们，4条甲都没有。你不要觉得这种东西很普通啊，他这小子就是一整套全是啊，全网最质量的机甲，老铁们啊，没有之一啊，铁子们啊，记住啊。